开心都被逼疯了。我知道流量密码，流量密码就是才进来5个人，可惜了。拜托你流量密码到大概500的。好，看来这次我要存下来了。内裤都不能乱穿呢，它要挑过稍微啦。今天穿对，因为我想说丁字裤是最好，就是可以看不到的。像最近的，就是很多那种品牌的内衣店啊，它的丁字裤就没有丁字裤了。他说现在大家越来越少穿丁字裤这件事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丁字裤很方便啊，因为无痕的那种，然后就可以很方便。女生有些很贴的裤子什么，就比较不会发现。这个问题蛮值得思索，但我有另外一个问题要问你：你怎么会想要跟我聊丁字裤？我看起来很像是姐妹吗？不小心把你当姐妹，对不起。哇，安内啦！你刚刚有很贴心的、很暖男的注意到说，可能会有痕迹，对，自己妹妹嘛。对，所以我就会想要跟你聊。你找以乔聊丁字裤就算了，你找我聊丁字裤，不是？对啊，以乔现在在剪他的抖音，我们先不要吵他。对，待会要给大家 surprise。对，好，现在其实呢，我要煮面吃，我们现在放饭。过饭哦！啊？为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还饿。你还饿？好，煮给以乔吃。真的假的？对 ，OK 啊，反正我刚刚已经在煮水了，我们来，因为我也很久没吃鸡拌面，开煮。Hello， 晚上好。哦，马来西亚人哦，酷。好，那跟着我走。哇，面酱哎，面酱跟他打招呼。好，傻掉了。哇，德哥不是傻了，送100颗星星。对，我们现在棚内啊，然后就是放饭的放饭，拍戏的拍戏。对，你看刚刚已经，这个水没有很滚，谢谢佳慧姐。哎呀，现在大概试一下，因为呢，等了将近1个半月时间，面终于到了，我就对大家不好意思，因为真的做食品业呢，什么事情都会发生哦，很多故事可以跟大家聊，我也莫名其妙。反正上礼拜我记得礼拜5吧，鸡拌面已经到了，所以大家可以去官网看看。我现在放进去之后呢，我会等个8分钟啦，在8分钟再把面捞起来。最近看微笑 Pasta 重播，哇塞，16年前的耶。有见到林伟君吗？没有啊，我在。为什么会这样问？这个问题很妙。我美一买的8袋啊，我今天有看上礼拜的购买，大概已经快1000袋，那这周就会出货。好，请问有新董跟嘉妮吗？有啊，进去拍了。请问你的双眼皮是真的吗？不然呢？有缝线吗？当然真的啊，对了，有时候厚的有点，我也觉得好像假的，但是是真的。谁的狗狗？我们黄金岁月的镇店之狗，命奖。我的新加坡的朋友，嗨，鸡脚脚啊！好，先谢谢大家这次对那个鸡脚脚的支持哦，哇，我们3天就破了60万，然后让工厂现在措手不及，所以很多人已经拿到，但很多人没拿到，我是昨天才知道，我们有98件还出不去，因为工厂来不及生产，那6日因为还是让他们放假嘛，今天在赶工中，我希望礼拜最快明天后天最快明天最慢后天，剩下98件鸡脚脚就会全部出货，尤其是海鲜口味的。OK，sorry。那水饺，因为上次已经做了3天的活动，我想应该已经蛮多人买到了，所以我没有这么急的要做第2波，因为还是想以品质为优先啦，把品质顾好。所以最近大家可以吃鸡拌面啊，自馋一下。美姨说鸡脚脚超好吃，谢谢。Judy 说莉莉吗？没有最近没有莉莉哦。希望我跟沈医师不是这个交给好吧，我们编剧大人来处理。楚轩今天没有他的戏哦，有办法用台语讲吗？
有点没办法，因为都是硬背的。对呀、我的晚餐煮鸡拌面，你看，这个面呢是蝴蝶面，蝴蝶面本身很 Q， 所以就要把它煮够。那我建议都是要煮7到8分钟啊，好不好？微笑 Pasta 的顶峰大学是实践大学吗？对呀、16年前喽，16年前的顶峰大学，那个时候是丁养国导演，对。晚上好，哇，你是哪里啊？为什么半夜3点？喂，哎，哦，庄阿姨说不敢吃牛肉，所以喜欢鸡脚脚，没问题啊。但因为我拌面一直在试新的口味哦，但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因为我的面体是常温的嘛，常温表示要经过一个高温杀菌的一个机器过程，很妙哦。常常我们已经做好好吃的口味，但经过那一个高温杀菌之后，出来的味道都变了，所以目前还在研发中。那我对东西的要求你们也知道，我不可能不好吃，然后还要硬卖给你们吃。那我对不起我自己的良心，等我一下哦，等我一下哦。关小火，你就把它关掉。哎，关小火，你把它关小火，不要把它转。你这样煮面要用平底锅才不会嘛。哦，好，我想到我特别在这边顾一下。彩铃哦，不知道哎。不知道，他现在每天在家里当阿基师，他都在煮饭，煮很厉害的饭，给她老公吃。哪里有卖鸡拌面？我的 FB 首页应该就有官网的网址哦，就可以直接进去买。那鸡拌面比较单纯，它全部都是用宅配的方式，然后满千免运，就没有超商的问题，所以大家可以看看。吃看看，然后送人也蛮好的。OK， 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今天什么风没有？今天就是戏比较浪一点，没有太多台词，所以可以直播一下。是最近在重播吗？你看，这个就是我们拍戏日常。看到以乔、文心还有嘉文。水饺何时开放订购？还没有想法哎。为什么会是有人这样问？是因为大家觉得鸡脚脚口味不错，是不是？最近就是水饺忙着出货啊，然后拌面来啦。你们不要只问水饺嘛，水饺活动结束了，可以吃看看和牛鸡拌面啊。再等一下啊，我们再2分钟就可以把面捞起来，然后我们就跟其他演员来聊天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你看，快好了，快好了。去拿我的筷子。好，我决定了，我在捞面。没想法就是有想法。吃饱了吗？现在正要吃啊，正要煮我的鸡拌面。好啊，如果有办活动的话，欢迎大家来现场跟我拍照 ，OK？ 对，我们的小编超屌的，他除了很会跳爱你之外，还会接大家的电话。合身，我只要一点就破掉。不能太大件。还可以的，对呀。还有 OK。
记得哦，你把这个肉酱趁水还有点余温放下去，这样肉酱挤出来就会比较香。对啊，我自己会。我现在先不能太大声，因为在棚内，要等一下下。肉酱超大包，不是你们外面看那种拌面小小包那样。对，美一说的对，加热时候会更香。我用剪刀剪开啊，怕喷出来。秉宪哥在跟命讲完。你看超好笑，你看谁跑来看我？闻到香味了，闻到香味。超级香。换场。嘿，好，天宝梦炉换场哦。哎呦，你想要的鸡拌面来了。对。好快哦，因为我是现在吃饭，我是第3场，然后没想到第1场已经拍完，所以我应该只剩10分钟可以跟大家讲话。你们听到一直说换场。看起来很好吃，真的超好吃啊！因为其实我在棚内，所以已经是比较简单的方式，我不能够加一些青菜啊，或是蛋啊，反正就是光是这个和牛肉燥。便当有菜加进去。你自己闻，你说跟他说你闻起来觉得怎么样？命讲在这里，你看第一个是这里的而且吃货帅哥做它已经搭在你的腿对啊，上。帅哥做的面特别香。哇，那帅哥下面给你好无聊的笑话。你不要这样子。今天不要炒文心，要不能是牛肉，不能给他闻。哎，闻也不行嘛。闻可以吗？闻起来感觉怎么样？乙方跟我香哎，很香哦。对啊，可惜你不吃牛。我不吃牛，有我我要加个葱会更对，其实我在家里就会自己加点葱花，对，然后用点青江菜，然后用一个半熟蛋，然后把它戳破在上面。真的。像我就喜欢吃那个什么香菜，我就会加一些葱花 NC 有没有？那个感觉会更清爽。你也是 NC 哦？对对对。哎，奇怪，很多女生不敢吃 NC 耶。超爱香菜的。我不敢吃芹菜，但是香菜9层塔之类的那种。那你闻看，说真的，跟大家分享一下你们。我拿碗来，我分你一半。我也有。他已经没有闻了啦，他直接要吃了。文心一直在等我出不要牛肉口味的。对啊，你就是我摘了，我出个猪肉口味的。任重而道远，他们哥，因为我刚才跟他们讲说，大家晚上好。刚刚舔我的那个吗？汤匙吗？舔你什么？舔我的汤匙。我们的皇帝降临，皇帝真的是1秒马上歪掉。你看一下有没有观看人数掉下来，因为你讲话。有升起来，升起来，升起来，七七八八升起来。有，哦，越升越多，越升越多。因为我一口就好，因为我刚吃了一个便当，又吃了萝卜糕，吃蛮多的。那你怎么还可以这么瘦啊？因为我情商啊。没有，我好了，我好了。改戏 Marco 我已经好了，哈，现在心妍已经扎起马尾，大步往前走了。啊，鸟哎，你看好香哦。
阿牛，好想来点辣油还是什么，对不对？可没有，其实它应该是有点辣了吧？哦，没事没事。它里面它是有点，其实不会耶，我是说不辣口味的，它是不辣口味的。我是说不辣，它是有一点点不辣。有点不辣，不辣的。因为我这个顶多就是因为花椒有点麻。哦，我喜欢花椒味。对，我也喜欢花椒，但它不是辣的那种。哇，命想狂吃我的裤子，是不是刚刚有那个？有沾到，有好像喷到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这个酱容易激情四射。鸡拌面，对，鸡拌面激情四射，好香哦。最后这个，嗨，大家好，哇，我们是临时开播啦，也不，他们也应该也是忽然下来，来，以乔吃给大家看，好，现在换以乔吃播，换他吃播，我吃的话应真心该蛮好吃不假的，的，应该蛮好吃的。好久没吃了，因为我上次买了送我朋友，朋友也说很好吃哎。上次以前是买了4袋还6袋，我忘记，而且我是一直追加。对，哦，真的哦。然后家也是买，偶尔直接买1箱，啊，美凤姐上次买2箱，然后这次又要买4箱，好吃啊，应该是一定是好吃的啦。不啦，等我嘞，我赶时间了。哦，好想来个 MC 什么的。不行，我们平时保证一定要。对了，当然，我想要吃鸡肉口味的。鸡肉，因为我比较常吃白肉啊、鸡肉啊什么的。我喜欢吃尾鱼口味，黑尾鱼。你不要拿你家乡，那是你家乡的特产，对。黑尾鱼也不错啊，对啊，鱼啊、鸡啊。我怕你要吃黑鲍鱼。我刚才黑香肠。香肠也不错。哦，香肠。阿邦变好瘦，有吗？你有变瘦吗？有人写说你变瘦啊。今天新董家里有拍戏吗？哦，多好，公主家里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因为那蒙尼啊，演戏的镜头本来就会放大。多啊，刚好在问说江丽跟新董莫来了，有人要请律师的。对，小左撇子，不是啦，因为近视。啊？你的水已经在小镇那了。哦，不是叫我，吓我一跳，我想说这么快。他啦，那个 Johnny 要进去了啦。接下来要发挥他的专才长才。对啊，庄阿姨啊，这个庄阿姨也不吃牛。哦，那你赶快出飞牛口味啊！有，我很想。对啊，就是努力中。我就是因为面没办法哦，赶快做猪牛，我才会出水饺，让大家先鸡腰节先挡一下。没有水饺，有。他是说那个。但是酸辣没想到水饺销路也特别好，哇！我3天破60万。当面讲好激动哦，真的我也吓一跳。所以他们现在有大概会100件收不到，因为工厂没想到。真的。哇！谢谢 Angel 的星星，因为同时间哦。我知道另外一个品牌的水饺也找另外女艺人在做带货，快冲1000嘞！但是他哎呦，流量密码哦，是不是？刚刚是700多，现在900多，快1000喽！摇屁股那个，流量密码来了，摇屁股。没有，我现在流量密码是黄文新讲黄色笑话。没有，这个我们要正经一点，不能随便乱开玩笑。我跟你讲，那个我们拍戏为什么我爱开黄腔，是因为我要降低大家的心里面的这些压力，因为真的很有效，每天都拿到剧本，每天都是处在高压的那种环境当下，有感觉到，有，我放松很多啊。我的作用呢是降低大家的放松心，因为人我们要演好戏就是必须要放松啊，戏对，然后再配上那个鸡拌面，有没有？对，是我不能自用的，这样都可以讲鸡拌面，这样我可以讲鸡拌面。对，可以啊，你真是江南才子啊！然后大家在看多金，不是多金，黄金岁月的时候，边吃鸡拌面。大家说剧情好很好啊，但是反正都锁定第6台，没事就对了。都是民视的好戏。对，持续支持下去。有什么差？有了，制作人在那边。对啊，我们又不是要说什么团圆。没有，对啊，没错。那我是都可以。哇！以乔吃很快嘞，小时候我想单面看起来很好吃。我跟你说，你们这一次货来，再不赶快下单，不要跟我说到时候缺货。现在好不容易来了，咖啡而已，赶快上官网去订。真的很难买，我之前想买的时候，以乔真的不差吧？我真的不像有些艺人，他们做的食材只是好像挂名或什么。我真的每一个步骤亲自参与，不好吃我不敢吹啊，真的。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哇，好激动！我自己也是期待很久鸡拌面。终于到货！哇，谢谢 Angel， 不要再送星星了，不要浪费钱。哇，大家他们开心哦，星星都冲到1000多嘞！谢谢。但是我希望
可以把钱省下来买鸡拌面。所以星星是要钱的，星星要钱的。是啊，我买星星烧，可是我多少钱我不知道啊。所以你有赚是不是？对，他那边说我有赚钱啊，可是我觉得 OK， 大家都给一点，但是不要集中一个人给很多。对啦，对，负担太大了。而且最重要是把这个钱拿去买鸡拌面，这样你们又有得吃，金牛哥也有得赚，多好。那你们每个人100颗，我会把这些钱聚集起来，开发新口味。对，哦，像文新科就有，不是牛的鸡拌面可以吃的，是猪的啦。猪的啊，猪的是不是比较不好开发？因为它比较好开发，鸡最难。啊，但是如果是汤面的话，猪的味道不是会比较重吗？猪腥味，可是我可以用酱把它盖掉，但是鸡容易踩。哦，会踩，对。但是汤面就比较容易踩。哦，对，比如你现在做的那种什么猪肚鸡啊，胡椒猪肚鸡汤面啊，那个就很好吃啊。可是太多艺人做了，我就不想开发那一支。哎，换我回来。好，他说一个 Marco 演的不错，我底下公这边。我底下，我带他接收，有在现场的哈。我那就拜了，对哦。对啊，拜托姐。啊，那也没有讲我我从我来 M 拍啦，一句都没有。有啦，可能我们刚好没看到啊。洗碗了。敲网鸡脚胶在卖，哇！你们这么喜欢鸡脚胶啊，也是很谢谢大家啦。哇，谢谢200颗星星，不要鸡脚胶。松呼退。在等新妍跟陈慧在一起啊？这样好吗？那 Marco 跟彩玲在一起好了。哇塞，那他飞去美国还是要从美国回来啊？对他可能就演到这礼拜就没有了。还是你要跟我在一起好了 ？OK 啊。哎，你这样对不起，你这边也挺复杂的。我要讲一件事情超好笑。刚刚那个天宝，因为今天很多人在棚内，然后包括不同县的演员，大家都在一起。天宝一来的时候就问我说：“谁是？请问你现在单身吗？”他干嘛？他现在在想说戏里面到底哪些在凑 CP？ 因为现在大家都只是友情而已，一切扑朔迷离。我们3个都是单身哦。没有啦，他没有啦，你和好了吗？和好了啦。怎么那么快？和好了。和好还有戏，和好不就应该被写？和好了，我又不是父子唇。他那时候就淋到雨拖着上衣，然后2个就和好了。哦。还没有注意到那一段，我以为他跟晴雯还在那边有打以上恋的。他们已经和好了。除了他以外，我们现在其他大家都单身 ，Ruby 也单身，阿杰也单身。我就算没有晴雯也不是单身，因为我有阿杰。你有阿杰啊？本剧唯一断背山，对，激起失色。对啊，但是大家蛮敲碗的呢。我看留言很多都想看你跟阿杰。你说在如果真的跟阿杰在戏里面要床戏。我们之前就有类似这种故意拍一个，我知道，我说真的床戏你可以接受，像以前那种可以啊，心底可以啊，跟那个要加钱好不好？哦，好谈呐，有没有？可是他是愿意为了艺术而牺牲的，对，对不对？有钱好。你会做炸酱面的口味吗？老实说，我有在研究，一个是麻酱，因为麻酱吃素的也可以吃，然后不吃牛也可以吃，但是刚刚我也跟文心在讲。因为你拿到我的面都很妙嘛，它是常温的，常温代表什么？里面的包装是真空包装，真空包装要经过我做好之后，我要经过一个机器它要杀菌，要高温，很奇怪。我们做了很多好吃的口味，经过那个之后，味道就变掉了，只有和牛鸡拌面是唯一存活的，所以现在就只有说和牛这个口味是这个原因。对，但是我们还是会努力的开发新口味啦，因为有别家做出来啊，表示。还是可以的。但别家做出来不见得就真的是就好不好吃就对啊，见仁见智嘛。因为你看这么多艺人有出拌面那我就不多说，你们自己吃看看。自由心证好吧，用你的味觉去那个感受一下。文心哥帮完好啊，廖 Amy 超好吃。你看我舍不得吃完，剩一条了，而且我的肉酱你永远不会不够了，只有剩下了。希望有别的付款的方式。好，这个东西呢，我跟大家说声抱歉也是因为我自己当了老板之后才发现，原来做食材物流是一件非常难克服的事情。那这鸡拌面是因为我的口味够多，量够大，所以全家跟我做配合物流，所以你们就可以用很便宜的费用在全家取货。但冷冻物流是比常温物流贵大概2到3倍的价钱，
那鸡拌面再给我一段时间，我也不断在修正它的物流的方式啊，然后取货的方式，但也得你们支持啊。如果说卖的不好的话，但目前是很不错的，我目前进了2次货都是销售一空，还让大家等了一下。好，那反正每一个步骤我都在重新摸索，因为毕竟我的本业是演员嘛，我根本不知道在外面买卖这件事情是怎么进行，所以我都还在学习。莫名其妙，星星有1600颗啊！哦，谢谢，谁送我垮掉？鸡脚椒超好吃，好啦，今天有看直播的人，可不可以跟打包票？我很想跟你们说，我要开放第2次的鸡脚椒的活动了，但是呢，因为你看，连这一次第1波，到目前有98件的人还没拿到，因为工厂赶不出水饺。我等于是，你看，我等于这3天60万，我等于3天卖了5万颗水饺。我一天，你看一天就卖了多少？1666666颗。所以工厂也很辛苦。那好，我答应你们，好，我会尽快让鸡脚椒第2次活动赶快跟大家见面，好不好？在还是6月份的时候，我们不要到7月，但是这个时间让我跟工厂还有其他的伙伴们讨论一下。那第2波呢，我也会开放新的优惠方式。那比较重要的就是，其实我已经拍好了鸡脚椒的新的封面照，红发干，你们可以上网查看看。鸡拌面会提供超商货到货款，暂时不会，不好意思。鸡拌面目前就是宅配的方式，然后买签名运。对，可是它只放到素水饺，我有出素水饺啊，而且是猴头菇的啊。或者改一下，而且猴头菇是人家所谓的素中荤嘛，所以这次卖的非常好，但它成本很高，猴头菇成本很高。金融歌这样有赚吗？因为那不是我的本业，我的本业还是拍戏，当然我也希望主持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么久没有主持，很可惜。但是我的主业其实是维持我主要的收入嘛。那面或水饺它只是我的副业，我觉得不要赔钱，然后让我能够有更多的资金去做下一次，这样子最重要。因为你们可能不太知道叫货的方式哦，比如说我这叫鸡拌面，我叫了2万包，面加酱可能花了100万。我不是卖完之后赚到钱，我再去进下一批，不是，因为这样的话，你中间就会有叫不到面的空窗期，所以我变成面可能卖到一半的时候，我还没有完全回收，我就要再去花钱去叫下一批货，所以我会有一段时间会有金流的空洞。其实这个是压力蛮大的，压力蛮大的。聊完了，然后怎么有猫的声音哦？应该是秉宪哥的关系。刚才秉宪哥你看手机啊有鸟啊哟，系啦。秉宪哥你看手机啊有鸟啊。那水饺快开始，小学生线上在家很方便。好，我知道，我一定要赶快让水饺重新上线。但是还没上线之前呢，大家可以好不好支持一下鸡拌面，我这次准备的量非常充足。OK， 哇，谢谢我的后援会把鸡拌面的官网PO出来。对，因为我现在并没有小编在帮我，所以我没办法把它置顶。对啊，我是嘉义布袋人啊，对，也有嘉义人在上面，是不是？第一次看我直播就买水饺了，谢谢。其实第一次直播等于是大家对我的信任，还没吃过，就买了这么多的量，我很意外，工厂也非常意外。那所以就来不及出货，但表示是你们对我的信任。那我看很多人吃过之后，反应都蛮好的，对吧？你们可以多分享，让大家知道一下。那我有看到大家提到一点哦，为什么有些水饺皮破掉？那我跟伙伴们讨论之后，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你们水饺刚放下去的时候因为水饺还没熟，会沉在下面嘛。
你们还是用汤匙拉来，不然那个水饺粘在锅底，它皮就会破掉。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有人还是会用以前煮水饺的习惯，就是水饺浮上来之后呢，就加第二次冷水，这样可能会比较 Q。其实我的水饺不用，我水饺皮已经很 Q 了，你这样做有时候反而会让皮破掉。你就稳稳的煮，哦，就煮8分钟，捞起来吃，又 Q 又香又好吃，皮也不会破掉。只是刚放下去的时候呢，要用汤匙把它拉一下。哇，谢谢菜包鸡拌跟水饺都超好吃，我自己也是觉得非常喜欢。对，本来自己要吃掉1碗啊，被新年干掉一半，等一下再去煮。保养皮肤哦，贝朵娜，但是我这2天一直出大外景，把我的皮肤有点干，然后有点过敏，起了一些小东西，晚上我需要敷个脸。其实很多人问我保养，我真的觉得贝朵娜的保养品都很好用啊，不管是我最推就是贝朵娜的婚纱面膜嘛，你面膜打开没有一滴精华液都不会滴下来，全部吸在里面，它是一个很特别的材质。N9 皮肉分离哦，我有看到你的 po 文，所以有可能就是你刚放下去的时候，就要用汤匙去让它不要完全粘在锅子底部。鸡脚叫哪个口味？不吃猪肉可以吃。我有麻辣锅和牛跟巴比辣椒和牛啊，这个都是牛都可以吃啊，然后也有海鲜啊。鸡拌面好吃哦，谢谢钟贤，谢谢巧芝。对，然后我觉得除了好吃之外呢，因为我特别自己精心设计这个包装哦，一个小提袋，然后有我的图案，有我设计的鸡拌面的 logo， 就是觉得说你们如果买来送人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礼物。因为有时候常常不知道送人家什么，跟鸡拌面的价位啊，然后跟它整个品质，跟它煮的真的很好吃，所以你们送人，我觉得也都很有面子。哦，我这个伊斯利夫的老板德哥说，边煮边唱跳，风云变色，还是我边煮边唱风云变色，边用伊斯利夫私密处清洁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哇，庄阿姨刚煎了40颗鸡脚脚哦，你都用煎的哦？那你的平底锅，像我家平底锅比较小，我一次只能煎大概12到15颗哎，你可以煎40颗哦。素水饺哪里买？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会一律在置顶，我会留言鸡拌面的官网跟鸡脚脚的官网，但是因为鸡脚脚最近活动做完了，是买不到的，现在缺货中，等我第2波的活动。好，鸡拌面里面呢，一袋面有3包酱、3包面，我的酱都跟手掌一样大，不是一般的干拌面那种小小包的，不一样。里面全部都是 A5 和牛的肉燥，所以货真价实也好吃。刚刚你没有看到其他几个艺人朋友的反应啦，光闻就觉得很香，我想应该是蛮可以的啦。有啊，买买超多，自己也不吃牛，买来送人。后来还是忍不住吃了吧？那你的论文写的怎么样？感觉上次跟教授有一点点问题，是不是 ？Hello， 以涵。好，那个目前先放鸡拌面的官网就好，因为鸡脚脚现在是活动做完，所以没有开放购买。那我答应大家，我会尽快开放第2波鸡脚脚的活动，然后有不同的优惠方式。那第2波我就会让大家看到全新的佛鸡脚脚的签名照，我觉得蛮可爱的，可以大家可以来看一下。多少钱一包？鸡拌面一袋哦，一袋是3包面3包酱是288。好，那我们有4入还有6入，那价钱都会更便宜。然后满千就免运，就直接宅配到家里面。我的水壶是卡拉赫拉，什么是卡拉赫拉？没有啊，算模式啊。然后，那既然都来讲了，干脆跟我有关都讲一讲。刚提到贝朵娜嘛，保养可以买贝朵娜，那一定要记得，私密处清洁保养很重要，好不好？Sleeve
我代言的 Sleep 私密处清洁保养，我现在代言是女生的哦，已经不是男生的。女生私密处清洁保养，我的慕斯还有我的喷雾都很棒。慕斯是清洁嘛，喷雾就是抑菌，然后芬香，然后2个口味，好不好？大家可以看 Sleep， 很赞。我们之后你们可以先买起来啊，我们之后会有现场活动，就可以拿着产品过来给我签名。纳娟，对，我的是很大包的馅料，然后我的面条，女生就是吃1份就吃够了，男生大概要2份。对啊，我现在拍黄金岁月的现场呀，那我是下一场。哦，来对词。免客气。哪里啊？他算爆雷吗？哦，有啦，谈到阿芳阿姐、露比都要去到沙港修办法了。哦，你帮我讲有照片，不要，我买到教你一寡会当排解焦虑情绪的方法，你当真去教你干嘛？好，多谢。阮嘛心情是少歹，不过无真个表现拢真认真。我是烦恼，伊安尼眼睛哦，对伊身体甲心理拢无好啦。你要找时间好好陪伊，啊，互伊有机会，咱讲一寡家己的心情，莫互伊受到压力哦。哦好，我会照你讲去做。跟我这股。无啊，加。无啊。无啦，因为小等下哦，我甲这个卢比要把因为其实我们在现场，大家就是要抓空档，把非常多的台词消化掉，那演员就互相帮忙，大家对词，不然每天的要背的量又很多，而且都要改成台语。啊，我们里面文心是真的台语很强啊。那我们其他台词都要硬背这样子。有人说可以大声点吗？不太行因为我们在那个休息室会吵到其他演员。很小声吗？我讲话应该是听得到吧？江湖说，爸爸本来不太看8点档，但看到黄金岁还是会停下来。哦，好哦。怎么配台词？硬背啊，不然怎么背？楚轩哦，楚轩这一档跟我不是没有缘呢。对啊。对。那谢谢后援会也帮我提醒大家哦，没办法太大声，因为现在在休息室。我们每天进棚才会拿剧本嘛，那一拿就是大概10几20页的台词，那就开始翻台语，然后翻完之后就开始背，然后跟演员对戏、排戏、书画，然后就拍。不然你看你们1个礼拜要播5天，每天有2个小时15分钟的量，怎么拍得完？对不对？黄金岁月快完结篇没有啊？下一档只是先办记者会，连拍都还没开始拍，对不对？下一档男主角还在这边呢。没有。他都在这边了。那下一档之后要拍什么？不会，没那么快完结篇，我们还有很多很精彩的内容。真的。对呀。我当背对讲法和敷衍一样。真的，我看到剧本都吓一跳了。哎呦妈呀！你说新的剧本吗？新的剧本对啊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怎么那么哇！然后刚刚有人说，你是不是有在明星许愿池唱歌啊？对呀。大家说哦，以潇怎么以潇？对啊，唱歌这么好听。天哪，哇，怎么后面2个都那么会唱啊？要求。对啊，那干嘛来演戏？各搞笑，各搞演。但是台湾现在就是一个状况，每一个艺人身上都要背了很多的武器，才能打更多的仗。所以你看，大家都是跨界啦，又会唱又会演还要主持啦、表演啦，无为不为。哎，换场哦！换场了，那就是要跟大家拜拜。
然后呢，希望大家支持鸡拌面，所以鸡拌面货源全部到了。OK， 鸡拌面，然后鸡脚胶，我答应大家这2天。Hey.